祖上比算通啊，祖上比算通啊，必须拿祭祀祭堂，祭祀祭堂，祖辈，跟方方面面祭堂，跟方方面面，精准的在祭堂，方方面面精准的在祭堂啊，然后祭堂，祭堂的让人们看得一清二楚，祖牌就是，商标，就是商标，对敌人。他们对手很无情的打击，自己内部的犯再大的罪啊，就把他获利过去，获利过去，就是一个商标，就是一个商标，商标是实际上也是一种精神病的，商标就是一种精神病的，对社会没有正确的理解，对社会没有正确的平衡的，让整个社会搞得不满啊。一开始的是人家找不到源头，但一旦找到源头以后，人家奋起反抗的时候也就是他们完蛋的时候比如讲继续打，继续打让他们把这些丑陋的呈现在人们面前的时候，人家一鼓作气把它推翻掉了从此就消停了。好，知道了，再见。